那我现在当然要把比较适合的图片放到适当的位置，像在这个地方插入底下是不是图片？然后我的图片我都放在网络上，你们也可以下载下来，一二三四，然后插入，它是不是就会放在这个地方做第二排的缩图？然后接下来把这四张图，假设你现在没有选到，你就点它，第二、第三、第四，然后剪下，然后贴到这里面，贴上，就是贴到这个地方，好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这个图片是不是要去放置到适当的位置？适当位置，现在这个图片会去做那个排版哦，好，所以。在这个地方可以去做上下的调整，例如说这是第一个课程，第二个课程。那稍微注意哦，当我们在这样拖曳的时候，拖曳，然后放大，你会不会发现像左边、右边都会有一些辅助线，甚至上面、下面，好像。我这样子的放置就知道说，我左边跟上面那张图片，左边是切齐的。那相对你放右边的话，你会被右边那个边界线所吸引，而且你仔细看哦，它会从原本浅浅的蓝色，当我慢慢往右边，你有看到这样子就代表贴上去右边界放开，这两张图片大小会是一样，有看到吗？9.72，9.7乘5.4，9.7乘5.47跟5.51。差不多吧，对不对？你不用刻意的，当然你也可以就快速点两下来去调整我们的宽度跟高度。可是，请问一下，你调整完宽度、高度，要不要调整位置？这都是浪费时间。好，接下来第三个，例如说放在这个位置，一定要出现那个左边的红色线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放开，然后，诶，这边少了一个段落。然后右边稍微注意哦，要贴到那个线，那个蓝色线会变稍微深一点，代表说哦，我们选到这条线。然后第四个，好，就暂时先做到这个地方。那这样的话，是不是就有文字，然后有切齐，然后这个我稍微往上移动一点。所以这样排版的话，是不是就可以排的？我觉得比较整齐，借由辅助线帮助我们排版，然后排出一个我觉得还不错的一个文件的内容。好，记住哦，剪下贴上，预设文绕图是左右的方式，预设的这个文绕图啊，文绕图它是用矩形的方式来去呈现的。好，那就请你们。放四张图片来去动手完成到这样子的情形，做一个基本的排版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哦，这边一要做这个图片的标号，这边是不是有图片标号？这个是无标题。当你假设今天去选择的时候。这个意思就是在图片的下方会增加，可是我们这边下面已经不适合再增加了，所以标号不适合选这样这一系列，或是这一种，这也是在下面增加，这个不是在下面增加，它是直接在图片内容的下面，好，去做。那例如说，我可不可以用这一个？好，用这个我觉得比较适合，因为它刚好这边下面是一个底。那我要做就一次做四张，不要说一个一个做。所以 Shift 的键点到第二张、第三张、第四张，然后接下来点图片工具标号，然后接下来选这一个，这样每一个是不是上面都会有这样子的内容？我们稍微放大一点，让各位来去观看一下，这个图片标题是不是就可以在这边输入？当然，如果你不喜欢这一种的话，Shift 键按住，
第三、第四。好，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换一下？好，我只能用还原的方式，格式标号，然后在这个地方，如果你不喜欢就是这样子的话，下面是不是还有一些你可以去稍微参考一下，例如说我在最右边也可以，最右边这边就可以开始打那个直视的文字，然后这边就呈现说那个图片的标题，例如说图片一，然后应该是那个 Word 文书处理，然后第一堂，然后接下来呢，你是不是就会有什么复制，然后去贴上。什么第二堂，这个是图片二，好，那以此类推，这图片三、图片四，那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大致上了解到这个样子，就是说这个图片右边它可以去增加那个图号，应该说是我们叫做编号，这个图片编号，这个标号，图片的标号的设计。好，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就可以让别人知道说这个是什么？但是你要稍微注意哦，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是不是这四张图片要整个再往左边移动了？好，因为这就会超出去列印的那个范围，不过它只印到这条黑色的线这个范围。好，请你们先动手加一个图片的标号。